Hello，大家好。加拿大不断上涨的房价给人们的负担能力带来挑战。加拿大国家银行的最新报告显示，在加拿大买房的门槛越来越高，攒够最低首付需要的时间已经达到加拿大有史以来最高的水平。根据加拿大国家银行最新的住房负担能力监测，随着房价以11年来最快的速度上涨，一个中等收入家庭今天需要60个月的时间来攒够最低首付，这是40年来住房可负担记录中最糟糕的水平，甚至比1990年房地产泡沫最严重的时候更糟糕。经济学家凯尔说，就国家层面而言，现在是买房攒最低首付最差的时代。在某些具体的市场中，有些地区攒首付需要的时间短，有些地区攒首付需要的时间长。根据加拿大国家银行的数据分析，假设储蓄率为家庭中位数收入的 10%， 最低首付款为房款的 6%。 按城市划分，加拿大买房门槛最高的是温哥华。疫情爆发以来，大温哥华的独立屋价格一直在上涨，而公寓价格却基本不变。在买房攒首付方面，公寓和非公寓住宅的差距巨大。按家庭收入的中位数计算，购买一套共管公寓的首付需要花58个月的时间攒够最低首付，看起来还不错，不到5年的时间。但非公寓市场就比较恐怖了，购买一套非公寓需要409个月的时间攒够最低首付，算起来大约需要34年。由于温哥华房价居高不下，疫情爆发使大量居民搬离城市。温哥华市区商业改善协会的一份报告称，与2019年相比，市区的行人人数在2020年下降了 49%。而温哥华附近一个仅有不到10万人口的小城市奇利瓦克却成为炙手可热的房地产市场。奇利瓦克单户住宅平均价格由2019年的 64.5 万加元上升到2020年的 76.2 万加元。不过在今年1月份，平均售价又下降了近3万加元。据说奇利瓦克是加拿大最温暖的城市，一年中气温通常在1度到26度之间。过去1年里，大约有1800人搬到这里。在多伦多，按家庭收入的中位数计算，攒够买一套共管公寓的最低首付需要51个月，攒够买一套非公寓住宅最低首付需要289个月的时间，算起来大约24年。加拿大一家房地产趋势分析公司的报告显示，从2010年到2020年，多伦多的平均房价翻了1番多，在过去10年里上涨了 104.6%。各类住宅的平均房价从 34.5 万加元升至 70.7 万加元。与此同时，工资仅增长了 32.1%。 研究显示，2020年多伦多市中位数收入为10万7千加元，而10年前为8万1千加元。房价上涨的速度远快于工资上涨的速度。蒙特利尔的房产市场价格就实惠多了，按家庭收入的中位数计算，攒够买一套非公寓房产的最低首付仅需要39个月，也就是只需要3年多的时间。公寓就更容易了，攒够买一套共管公寓的最低首付只需要29个月。相比之下，在埃德蒙顿，攒够买一套共管公寓的最低首付只需要15个月时间，攒够买一套非公寓住宅最低首付也仅需要28个月。但是需要特别注意的是，这些时间都是按照房产的基准价格来计算的，而在现实生活中，你不可能以基准的价格买到满意的房子。同时，因为很多地区的房价仍在上涨，因此支付能力可能继续下降。加拿大国家银行报告称，由于疫情期间利率下降，抵押贷款支付额已经连续3个季度下降。不过，国家银行的经济学家预计，上涨的价格很快会超过下降的抵押贷款利率，每月抵押贷款付款可能会再次上升。
以上就是今天我想给大家分享的内容。我的频道每天都会分享一些加拿大的生活、经济、房产资讯，欢迎订阅。谢谢观看，再见。